原标题：延安一小学冬季校服内除了羽绒还有纸，校方系去年就涂。新京报快讯记者潘家坤。近日有网友反映，陕西延安东关小学学生的冬季校服里除了羽绒竟然还有纸。今日11月6日晚间，东关小学校长回应新京报记者称，校方再次对校服质检，未发现衣内有纸条，网传图片为去年旧图，当时排查可能是学生口袋破了，里面的纸溜到衬里。网友延安身边事发布微博称，5日晚有延安东关小学的家长反映，在给孩子缝补冬季校服时，发现里面除了羽绒还有一些纸。据其提供的图片显示，校服里衬内可见有棉絮和纸条，并表示这个校服是去年的，今年还有部分学生在穿。东关小学校长萧淑红表示，从2013年冬季开始，校方为二年级至六年级共约2500名学生定制了冬季校服，单价为130元。当时的质检报告显示，东关小学现用校服质量符合国家有关标准和规定。校长称，网传图片为去年旧图，衣服是15年级学生的，那件衣服穿了四年，后来排查衣服没有质量问题，推测可能是学生口袋破了，里面的纸溜到衬里。针对近日的网传消息，校方再次对学生冬季校服进行抽样质检。焦淑红介绍，为了防寒，冬季校服拉链位置内设有条形粘胶衬布，在今日的检查过程中，少数校服内发现了衬布脱落现象，但不是纸条。责任编辑：桂强。